我做这个 DIY 的频道，最终的目的不是说大家都来手做而已，而是希望大家去了解这些成分，到底你使用的东西是什么，可以让你的东西变干净、变香、变漂亮。其实不是泡多你的清洁效果就是好，很多时候其实洗我们自己的身体、头发、脸，或者是洗我们的碗盘、衣服，并不是泡多就是好，那只是说我们被很多的广告洗脑。那当然我也有使用我自己做的洗碗机粉，加上我自己做的这个光润剂，那我觉得用起来的甚至比2个都用 Finish 的还要更干净。他们那时候就拿了一般的洗碗精，然后把它加在这个洗碗机里面，结果呢洗不到大概10分钟，然后就泡泡就开始从这个洗碗机里面一直冒出来，而且欢迎来到我的魔法药妆柜。今天呢，要跟大家分享我们家的洗碗机所用的 dishwasher powder， 就是洗碗机清洁剂，然后还有这个光润剂，就是所谓的 rinse aid。因为我之前有蛮长一段时间都住在国外，所以我非常习惯家里有洗碗机。刚回台湾的时候，觉得家里没有洗碗机非常的不方便。那后来我们因为今年搬家的关系呢，所以就有装这个洗碗机。包括我周遭有蛮多朋友，就是这几年在搬家的时候，其实都有为新家装一台洗碗机。所以虽然台湾使用洗碗机的比例还是不是那么的高，但是我相信有越来越多人会使用这个洗碗机。很多人在使用洗碗机的时候，第一个可能会觉得说是比较浪费水，但其实现在新式的洗碗机呢，其实在水上面呢，其实不见得会比你手洗来的更浪费。而且因为洗碗机它用的水温通常是比较高的，所以我们人如果你用手洗的话，其实你能够接受的水温可能其实没有那么高，所以其实你用比较高温的水去清洗的话呢，它清洁的效果其实是比较好，而且洗起来是比较快的。所以我觉得省不省水这个要看你自己用的这个洗碗机的机型，然后跟你自己平常手洗的习惯。那另外的话呢，在台湾能够买到的这个洗碗机的清洁剂品牌呢，其实不是那么的多，而且单价也不便宜。所以今天呢，我想要分享就是我们家自己用的洗碗机粉跟这个 rinse aid 我自己调配出来的配方，我觉得非常的好用，而且我觉得甚至比有一些市售的还要更好用。那我很兴奋今天可以分享这个配方给大家。如果你搜寻一些国外的部落格，其实有非常多的这个 dishwashing powder， 就是洗碗机粉的配方。那我今天要分享的这个配方呢，其实使用的成分跟很多网络上分享的这个大同小异，但是有一个比较不一样的成分，我觉得洗涤的效果会比一般网络上分享的配方，我觉得还要再更好一些，甚至比我自己买过的一些市售的这个洗碗机粉呢，我觉得还要更好用。那再来的话呢，就是这个 rinse aid， 台湾有一些翻叫光洁干润剂，那或者是这个的话叫做亮蝶光洁剂。那因为如果说你有使用过洗碗机的话，就会知道，就是说如果我们用一些洗碗机粉或者是一些 pod， 就是那种干式压成一颗一颗的这种洗碗机清洁剂呢，其实有的时候它会让你的碗盘比较雾的，然后比较没有那么光亮，所以大部分国外他们都会使用这个 rinse aid。那 rinse aid 的话可以帮助，尤其是像一些玻璃或者是陶瓷的碗盘呢，洗起来是比较干净的，而且比较光滑。很多国外他们在 DIY 的时候呢，会建议是搭配醋，就是 vinegar。今天要分享的这个配方呢，绝对没有使用醋，那而且效果我觉得比醋好很多。一开始很多的话是欧洲的品牌，他们有出一种那种 pod， 就是里面是液体，然后外面是有一个肯分解的塑胶的包装，那种的话我觉得洗起来它比较干净。它这一小颗 pod 里面呢，其实就已经加了这个光润剂。今天分享的这个，我觉得效果跟一般的光润剂一样好，但是你不需要买那种一颗一颗外面还有套这种塑胶袋的 pod， 因为虽然那是肯分解塑胶，但基本上它也还是塑胶。那我们今天使用的呢是完全没有香精，也没有任何的色素，所以我觉得使用起来的话呢是相对更安全。首先呢，我要先来分享 dishwasher powder， 就是洗碗机粉。因为我在装的时候呢，厂商送给我的是 Finish 这个品牌，也是台湾就是比较常见的这个洗碗机的清洁剂品牌。它使用起来就是还 OK， 没有说特别的好用，但就是洗的还算干净。然后价格呢，我觉得是相对比较便宜的。那我今天自己做的这个配方呢，不会比 Finish 的差，而且我有交叉的去实验过，就是我有用我自己做的洗碗机粉
搭配 Finish 的 Rinse Aid， 然后我也用我自己做的这个光润剂搭配 Finish 的洗碗机粉，就是我有交叉比对过。那我觉得我自己当然我也有使用我自己做的洗碗机粉，加上我自己做的这个光润剂，那我觉得用起来的甚至比2个都用 Finish 的还要更干净。那我现在就来分享我的这个洗碗机粉的配方。那洗碗机粉其实在网络上有很多的配方，我使用的成分呢，其实跟你可以在网络上找到的配方大同小异，但是我有多加一个我觉得非常重要的，就是这个过碳酸钠 Sodium Percarbonate， 我们家所有的清洁当中我最喜欢的一个成分，不管是洗碗或者是洗衣服，其实我都会用它。那Sodium Percarbonate 或者是这个过碳酸钠呢，基本上它的功效就是有一点像 OxyClean 有氧的清洁剂。如果你洗衣服的时候把它加在洗衣机里面呢，它会让产生非常多的这种气泡，然后可以把脏污给带走。像我们家现在的话，我通常都是直接叫一袋25公斤，就是工业包装，没有分装过的，然后我就会自己把它舀出来，然后放在我需要使用的地方。那我觉得它的清洁效果非常好，而且非常好洗干净不会有太多的残留。甚至我有用它洗过这个矽胶杯，就是如果说你有用过这种矽胶材质的，不管是矽胶的袋子或者是矽胶的量杯啊、汤匙这些，它们比较容易沾染这些颜色，而且不好洗掉。像我老公他有一个小量杯是矽胶的，然后他就专门拿它来装咖啡，那所以他常年用的话就是会有这个咖啡污渍，所以通常我固定大概可能每几个礼拜，我会帮他用一点清洁剂加上这个过碳酸钠，然后把它泡过以后再清洗的话呢，其实它的这个杯子就会变成原本的颜色。所以我觉得过碳酸钠非常非常的好用，那我也非常推荐每个人居家清洁的话，你都可以备一包。我买25公斤的话，其实只要1000多块钱台币，而且含运，大概用的话可以用大概超过1年左右。那其实很多家庭你每年在买各式各样的清洁剂，其实可能都要花上好几千块。洗衣服的话呢，我就会用这个过碳酸钠搭配我自己做过的这个万用清洁剂。那我的万用清洁剂抽学这个布朗博士就 Dr. Bronner 他的 Soulsuds 这支影片的链接放在下面，你也可以参考另外那一支万用清洁剂。今天我们要做的这个洗碗机粉就会含这个过碳酸钠。我们首先要用的是小苏打粉，那英文的话是 baking soda 或者是 sodium bicarbonate。那我们会用到1杯的小苏打粉。再来呢，我会用到洗涤碱，也有人叫纯碱，或者是有人是叫重碱的碳酸钠。那在国外的话呢，叫做 sodium carbonate。或者是washing soda， 那所以我们小苏打粉跟washing soda 的话呢，各使用1杯，就是 1 cup。再来我会加1/2杯的盐，洗碗的话我会用比较便宜的盐，就是海盐啊这种最便宜的盐就 OK 了。然后最后呢，我会再加上这个1/4杯的这个过碳酸钠，就是所谓的 sodium percarbonate， 英文的学名听起来是比较混乱一点因为我们会用到的有 sodium carbonate、sodium bicarbonate， 然后还有 sodium percarbonate， 所以有3种。那我觉得3种这样子的比例混合起来呢，我觉得洗起来是最干净的，所以我们今天才会混这3种。当然，如果说你缺少任何一种的话，它还是可以使用，也还是可以当这个 dishwashing powder， 就是洗碗机粉。但是这个比例是我试用过，我觉得洗起来是最干净的，所以我非常推荐在同一个 family， 但是不同的这个成分呢混合在一起去洗洗看。那很简单，就是这5个成分呢，把它搅拌均匀。那如果说你要的话，你可以加一点点的这个精油。洗碗剂的话是不需要加其他的这些香味，因为其实香精是所有的这个化学成分，不管你是天然的精油还是就是化学的香精，通常它都是最毒的。如果你有 follow 我的频道，做过很多我的 DIY 的话，你会发现其实我不大加太多的这个香味，因为我个人觉得香味不管是天然的还是化学的，基本上是比较毒的成分。所以我建议在做洗碗清洁剂的时候呢，最好是不要加。就算我们冲的再怎么干净，我相信多多少少一定都还是会有一些残留。我觉得碗盘香香的其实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必要的，基本上它只要不要残留有奇怪的味道就 OK 了。那就很简单，这是我们今天的洗碗机粉。那不管说你有没有做这个润光剂，我觉得都可以试试看这个洗碗机粉。那再来呢，我
我就要分享我的这个润光剂。其实我找了蛮多的资料，然后我才着手做这个润光剂。那一般的话，你看到国外的部落格上面，其实他们都会建议你用醋。那但是长期使用下来呢，也有很多人觉得说你不应该使用醋，因为酸类的话，基本上它长时间会侵蚀你的这些水管。当然，如果说你的家没有那么的老旧的话，可能影响并不大，因为毕竟我们家的这个分量呢，并不是非常的多。但如果说你家的管线是比较老旧的话，可能会有一些影响。那我自己个人食用过加醋，那我觉得说它是有一点点帮助清洁的效果，但是其实跟润光剂比起来，它洗出来的效果还有它的光亮度，其实还是差得非常的远。所以后来我就决定来研究一下这个润光剂。当初我在装洗碗机的时候呢，厂商其实就有送我一瓶这个润光剂。那时候厂商在送的时候，就有一点点害怕，就有点 scare 的感觉，然后说其实你不用加太多，因为很多人觉得有毒啊或是什么的。那因为一般的这种润光剂的话，其实它就是蓝蓝香香的，然后莫名其妙就会让你的这个碗盘非常的光亮。那很多人或者是很多的主妇可能就觉得说是不是有毒的东西才可以洗得那么干净。那后来我自己做了一些 study， 其实我觉得我们常常在用很多的清洁剂啊，或者是很多成分上面，然后都抱持着一个恐惧的心态。我做这个 DIY 的频道，最终的目的不是说大家都来手做而已，而是说希望大家去了解这些成分，到底你使用的东西是什么，可以让你的东西变干净、变香、变漂亮，而不是说当你不知道的时候，你就抱持一个恐惧的心态，然后不去使用它。其实我觉得这样子的心态是不是最健康的。那所以我就 study 了一下这个润光剂。那我在 study 的过程当中呢，我就发现其实所有市面上的润光剂，其实它最主要呢是只需要一个成分。脂肪醇界面活性剂。那界面活性剂，如果你有在做其他的清洁用品的话，它就是一个 surfactant， 就是会起泡啊这样子的一个界面活性剂。只是说你在做润光剂的时候呢，它需要的是脂肪醇界面活性剂，英文的话叫做 fatty alcohol ethoxylate。那当然，脂肪醇界面活性剂不止一种，在台湾的诚以化工的网站上买的，连结的话你可以看一下资讯栏。那因为这一款界面活性剂不是在每一家化工行或者是每一个材料行都有卖，所以我会把比较详细的细节放在我的网站上。它另外又叫做脂肪醇乙氧基化物。那它这边有简单的介绍，就是它是非离子界面活性剂，有良好的乳化分散、湿润跟清洁力，而且它是生物可分解，不会造成环境污染的。脂肪醇界面活性剂可能有非常多种，那这个的话是我在网络上找到，在台湾可以买得到的，所以我会把链接放在我的网站上。我在找这些材料的过程当中呢，其实我非常注重的是我要找一个泡不多的界面活性剂。那因为大部分的我们做清洁剂的这种界面活性剂都是希望它是起泡力强啊，就觉得可以洗得很干净。但是其实做很多 DIY 的清洁用品的时候，我都蛮强调，就是说其实不是泡多你的清洁效果就是好。很多时候其实洗我们自己的身体、头发、脸，或者是洗我们的碗盘、衣服，并不是泡多就是好。那只是说我们被很多的广告洗脑，觉得说泡要多，然后洗净力就是强，然后就很干净，这是不一定的。它可以在化学的成分上让你起很多泡，并不代表说它就清得很干净。我自己在找这个 for 洗碗机用的界面活性剂的时候呢，我基本上是希望找泡不多的。为什么呢？因为我很小的时候呢，我的表哥表妹他们住在澳洲，然后他们那时候也是新盖房子，然后家里装了一台新的洗碗机，然后他们就觉得很兴奋，而且那个时候澳洲他们洗碗机的清洁剂呢也是非常的贵，所以他们那时候就拿了一般的洗碗精，然后把它加在这个洗碗机里面。结果呢，洗不到大概10分钟，然后泡泡就开始从这个洗碗机里面一直冒出来，而且那个年代的洗碗机可能比较没有一些防呆的机制，他们为了要急救，就是把洗碗机打开来以后，然后手忙脚乱，就是弄得整个厨房都是水跟泡泡。那这个故事我印象非常的深，所以我知道洗碗机要用的清洁剂呢，其实是不需要非常多泡的。如果说你在台湾的话，可以跟我一样买到这个脂肪醇界面活性剂，你就可以很简单的来做这个 rinse aid。那如果说你不在台湾，但是你也想要试试看的话，可以去找找看这个脂肪醇界面活性剂，或者是去找找看就是起泡力比较低的这种界面活性剂去试试看。那因为你只要买得到这个成分，基本上你就可以做，而且非常的简单，做起来的话非常的便宜。那因为 rinse aid 的话，其实在不管在哪个国家，我觉得它的标价都是相对是比较高的。那如果说你会自己做的话，其实我觉得可以省掉非常多的钱。如果说你
你是一些台湾或者是你是推销洗碗机的业务的话，我觉得今天这个影片也非常适合你，因为你可以去解释给你的客人听，就是说其实这个润光机它根本不是什么很恐怖啊有毒的东西，而它就只是一个界面活性剂，跟我们一般市售的这种洗碗巾甚至是有些人自己做的这个洗碗机基本上是一样的东西，只是它是一个起泡力比较不强的这个界面活性剂。其实要做这个 Rinse Aid 呢，只需要150ml 的脂肪醇界面活性剂，然后再来呢就是对350ml 的温水。那我不建议用冷水，因为用冷水加在这一款脂肪醇界面活性剂的话呢，它会变成有一点结块，然后你要花比较久的时间才能够把它搅匀，做出来的成品是这样，还是液状，一点点咕噜咕噜，有一点像精华液的这种液状，但它还是液状的。但是如果说你用的是冷水的话呢，它会开始结成浓稠的一块，那你就要花比较多的时间去把它搅拌开来。基本上你还是可以搅拌得开来，但是要花比较多的时间，还有比较多的力气。那如果说你用大概50-60度的温水的话呢，它就比较不会结块，而且可以很快的搅匀。那我建议你在做这一款润光剂的时候，搅拌的话要搅拌比较久一点，因为都是透明的，所以你可能不见得看得出来说它是不是有搅拌均匀。那我建议是可以搅拌久一点。那但是我不建议用搅拌棒，因为毕竟它还是一个界面活性剂，虽然它的泡泡是比较少的，如果你用电动的搅拌棒呢，会起太多的泡泡，其实做起来不是那么方便。那我自己的话就是用一个玻璃棒，或者是用一个小的这个搅拌棒把它搅拌开来就 OK 了。那其实就这么简单，就是只有水加上界面活性剂，再来我会加一点这个抗菌剂，那我会加1茶匙，大概就是5ml 的这个抗菌剂，然后把它搅拌均匀，就是我们今天用的润光剂。我用的瓶子的话呢，是我之前买的这个 Finish 的润光剂，然后我只是把它的包装撕掉，然后我就继续使用。我在我们家的洗碗机在使用的时候，基本上跟市面上我买的这个洗碗机粉的用量是一样的，大概就是 15ml 到 25ml 之间，大概就是1到2个汤匙。那我自己的润光剂，我现在这个调配的比例是稍微比较concentrate， 就是比较浓缩的。我大概每一次大概是使用1/4茶匙倒下来挤1滴。通常我也不会用茶匙真的去量，我大概就是挤一些下去。那因为每个人你在洗碗的时候，碗盘的油腻度啊，然后还有你的碗盘的量都是不一样的，所以这个清洁剂的使用量并不是非常的固定，所以你可以试几次看看。那我觉得不管是说你是要自己做这个洗碗粉，或者是这个润光剂，其实我觉得两个都非常的好用，所以我非常建议可以尝试。而且很多这种市售的这个润光剂，其实他们都会放一些颜色。大部分都是蓝色或者是绿色的。是我的 Finish 这一罐润光剂用完的时候呢，它都还残留蛮多的这个蓝色的色素。那即便我要在装我自己做的润光剂之前，我都为了要清洗它这个蓝色，都还清了蛮久。所以我觉得它加的色素是有一点点偏多。那我们自己制作的话，基本上就不用加任何的色素。所以我觉得非常的好用，而且也可以省非常多的钱。我们今天用的这些成分呢，基本上成本都非常非常的低，而且随便一做都可以做很多，所以我都会做。然后我自己使用之外，我都还会分享给我的家人或者是朋友。那我觉得是很简单的。那希望有这样子的便宜的 solution 之后呢，你们在家里也可以装这个洗碗机。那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分享，不要忘记要订阅我的频道，然后点起小铃铛，这样子如果我有新的影片，你才可以收到通知。还有更多的影片可以继续点选链接往下看哦，谢谢。